起床啦，起床啦，早睡早起身体好，赶紧起床啦。上厕所不能超过5分钟，赶紧出来出来。最开始我是被他高大威猛的外形所吸引，我以为他是一个铁血铮铮的汉子，可是我没想到跟他生活在一起的这么多年，他比一个女人还要细致。不但他自己这样，连我的生活起居、个人饮食所有他都要安排，凭什么呢？这样子日子你觉得有意思吗？我实在是受不了了。当一个女生如此歇斯底里的独白的时候，这段爱情还有救吗？一会儿看老师怎么帮他们。来，掌声请出这一对，掌声有请。男嘉宾小何22岁，来自昆明，职业销售；女嘉宾小请23岁，同样来自昆明，美甲店老板。来，有请，有请两位，有请。交往多久了？2年多。喜欢他吗？以前喜欢，现在不喜欢了。你是说他是吗？对。你呢？我喜欢。你现在真的不爱他了？不爱。我今天来这里，我就是想跟他分手的，因为他管我管得太多了。平常他喜欢养生，他不仅跟我传授，还跟我妈传授，把我妈搞得都走火入魔，我实在受不了了，所以我要跟他分手。当初不是你先追的我吗？非要死乞白赖跟我在一起。你当初不是觉得我长挺帅，挺像阮经天吗？相处2年以后，我觉得他各种都要管着我。他平常是一个特别注重保养的那种人，每天他得给我设8个闹钟，让我喝8杯水，几点开始要喝水了，几点要出去晒太阳，几点要出去运动了，他都把我都调好了。然后他不给我吃烧烤，说那个烧烤致癌，说烧烤太脏，不让我喝可乐，说可乐喝了有腐蚀性。那本来就有腐蚀性啊，好多人常年喝可乐，那牙齿都掉完了，还容易长结石。你说你吃烧烤吧，大家都知道都有致癌物，那每天给你订8杯水，那多健康啊。他平常他喜欢看那个每周利好食材，然后他就照着下面那个就给我做。有一周吧，说适合吃苦瓜，然后他就真的给我做了1礼拜的苦瓜，给我吃到吐。那本来夏天热就该吃苦瓜，清热解毒多好。而且你看哪个大厨像我这样每天给你变着花样的做，你看哪个男生能做到今天清炒苦瓜，明天炖苦瓜，后天凉拌苦瓜，那多好。然后周六周日不是没让你吃苦瓜吗？你没让我吃苦瓜，你给我喝苦瓜吃。那我不给你放了糖，我怕你苦吗？你觉得那个是人喝的吗？那么难吃，你让我变苦瓜脸吗？有一次吧，我就接我朋友去那个韩国料理店吃那个炸鸡，然后他就又发微信过来给我，叫我拍张照发我今天晚饭吃的是什么。然后我当时就特别的着急，还好那个隔壁桌有一桌在吃那个人参鸡汤，然后我就跑去隔壁桌说了，那个亲爱的不好意思，能给我拍张照吗？然后跟人家解释了半天，人家才给我拍照，最后把我弄得很尴尬的。那谁让你去拍人家的人参汤啊？那你自己不吃炸鸡不就完了吗？天天吃苦瓜谁受得了呀？那不下周吃土豆了吗？他什么东西他都不让我吃，就连我过生日吧，我买了个蛋糕，然后我买了那个小龙虾，还有那个鸭脖鸭头，都是我最爱吃的。那他一回来，他看到我吃那些东西立马就扔了。那我不想多给你过几个生日吗？多让你活几年。你说我这鸭脖鸭头为什么不能吃啊？你给我们普及一下。那里面有辣椒，怕它有痔疮。你说我过个生日，他跟我说吃这些东西是让我长寿，你的意思是我吃这些东西我立马就得死？那你过个生日，你能不能吃点健康点的？每年过一次生日，你非要糟蹋自己，伤害自己的健康。说，哎，你说过生日该吃什么？那我给他做长寿面了。长寿面能插蜡烛吗？能吹吗？那不是用玉米面给你做一个蛋糕吗？那也能吹蜡烛，也能许愿啊。那我还亲自做的，你看谁能亲自做？帮我做一大坨，然后上面插一只，你是在祭奠我吗？你说我过个生日，他这种意思是诅咒我死吗？哎，哥们儿，你这确实有点过了，你知道吧？
应该养生，应该健康，但是像你这样能把人逼死了。他不仅那个生活上他没有情绪吧？哦，就这还不够呢，是吧？还不够，还有呢。哎，我挺佩服你这一年多你怎么过来的呀？你接着说。我活得挺累的。嗯。然后他还恶心我。啊。人家你看，人家其他女孩子吧，人家男朋友每天早上发给她的信息都是啊，亲爱的宝贝，你起床了吗？你知道我每天早上我收到的信息是什么吗？收到什么？他发给我啊，亲爱的，你起床了吗？你成便了吗？然后我当时我就特别的郁闷，我就回给他，我立马变，立刻变，还没过五分钟，他微信又发过来给我了，说那个亲爱的，你变了吗？时间不要超过五分钟啊，时间长了会容易得痔疮。那你本来就应该这样，良好的排便习惯，定期排便，那多好啊！而且你看吧，你本来上厕所就不应该超过五分钟。行了，这厕所的事儿咱就不提了啊。他每天关注的事情他都不在点上啊。他有一次我不是上班的时候，不知道是为什么就莫名其妙就吐了，然后我吐了就特别的难受，然后我就跟他说那个亲爱的，你下班早点过来接我吧。他没有注重什么时候过来接我，他注重的是我今天吐的是什么，然后让我回去闻一下，我吐的是酸的还是臭的。不是，我没让他闻是什么，我让他闻一下是酸的还是臭的。你干嘛？你酸的吧，你可能引起一个肠胃功能有问题，要臭的吧，可能是你一个吃多了造成两种食物相冲引起的胃部反噬。我过去接他之前，我可以先给带个胃药，哪不关心你啊？你自己吐的，你怎么你不自己去闻呢？你那我吐的时候我就知道自己是酸的还是臭的，我留一下不行？哎，行，哎，你这些知识都是跟谁学的呀？我做药的。哦，药厂里上班的，要经常接触一些医生，哦，经常给我普及知识。所以就跟我每天说痔疮的问题，吃东西的问题。咱说点阳光明媚的行吗？那你说都是阴霾。我跟你说，主持人，你平常那个洗脸的话，你用什么洗呀？清水。那你洗完脸，你用毛巾擦脸吗？不擦，风干。风干。啊、对对对。我觉得你们两个挺像的。真的。不不，我跟他真的不像啊。哎，姑娘，我擦。我用毛巾擦的。终于找到一个跟我正常的人了。正常，我觉得全场的人都应该洗完脸以后是用毛是用毛巾擦。是风干的是吧？不是，你没必要嘛，你就洗完以后就溜达溜达屋里，它不就干了吗？他给我说什么？他说那个我用毛巾擦脸，有那种小细菌，还有小灰尘。这我不是因为这个，我是因为懒啊，那懒。他说有什么小细菌、小灰尘，然后什么各种小疾病的那种虫就钻到我毛孔里面，把我说的特别的恶心。不为刺激你吗？让你不要用毛巾擦脸啊！你看你毛巾包的。你问一下全场人，谁洗脸他不用毛巾擦？那我那擦不就不擦了吗？我是因为懒啊！别跟我站一条战线，我害怕跟你在一起。哎，你说用毛巾，你看著名演员在，李华老师，你擦脸吗？我擦脸，但是我不用毛巾，我用的是那个海绵扑。因为好像是有这个说法，就是毛巾可能会有一些那个细菌。我估计你用那个海绵扑擦脸，他又要得说你了。那海绵扑你觉得怎么样？可以用吗？因为海绵太小，可以。那你海绵扑你经常换不换？然后平时的时候它放在什么一个密封环境下？放在什么环境下？放在我的那个牙膏的杯子里。那不要。真的这么着，他又懒又不干吧？那我还是不干吧。每次用卸妆棉直接吸干呢，吸了就扔，下次再用卸妆棉。还好，大家看来对洗脸这件事还是比较感兴趣的啊。他不仅带害我吧，然后他还得带害我妈。有一次过来我们家吃饭，然后他就跟我妈聊了一个多小时保养养生的问题，然后后面我妈跟他都一致认为我是糙汉。本来就是个糙汉啊，大大咧咧的，一点都不注重。你不信问阿姨吗？阿姨多喜欢我。阿姨来了吗？啊，来了。来了。对。来来来，有请阿姨，有请阿姨。可以啊，直接弄丈母娘路线啊。你给带来的？对。阿姨他妈。哎，你往哪儿站呢？我支持他，我不支持我女儿。啊，那你站这儿吧。啊。我支持我女婿。没结婚的吧？就看上了是吧？对对对。他说看不上，他要跟他分手，你同意吗？不同意。为啥？因为我很喜欢他，他很懂事嘛，跟我很谈得来。跟你谈？他会教我吃一些蔬菜。啊，也是苦瓜吗？不是。啊。
然后我睡眠不好嘛，他就教我，晚上的时候睡前一个小时喝一杯牛奶，可以促进睡眠嘛。有用吗？蛮好的，有用。哦。他在家里的时候从来不跟那些邻居说话的，自从小何到了我们家，那些邻居都跟我们一起走动，我觉得蛮好的。有什么好的？然后后面他还那个卖药给那个老人家嘛。不，我哪卖药给人家了？我就见到人家在那说养生之道。你不是卖那个骗老年朋友钱的那卖假药的吗？没有，我跟他解释一下，没有。他那个时候正在说什么长期拉肚子吃什么药好，我就给要推荐他一款固本益肠片，然后再吃了点别的。哦，那就不叫卖药，那真对。然后他觉得我小伙子挺老实，挺靠谱。人家现在见了我都跟我打招呼，跟他俩打招呼，阿姨脸都有光。我觉得吧，因为老人的身体是体弱多病的，然后那个他推荐的那些东西，万一吃了出什么事情，你负得起责任吗？那不没出问题。万一你把人家吃了怎么样了？以后我跟我妈怎么在小区里面立足呀？怎么会啊？不可能的事情。大姐是希望他们俩好，对吧？对，我很支持的。你们家人喜欢这姑娘吗？我妈挺喜欢，不喜欢我。你妈不喜欢你？喜欢她更多的。你妈来了吗？来了。哎，这挺有意思的。来，我们有请男孩养生哥的妈妈。这是怎么个战法呀？哟。对，我妈身体不太好。哦，你儿子做的不错哈，这么细心。我喜欢小景这个小女孩。哦，你喜欢她。嗯，但是她现在要跟她分手。哎，嗯，我是不赞成的。哦，为什么？因为小景这个小女孩平时来到我们家跟我很谈得拢的嘛，希望他们不能分手。他们要分手，你是把儿子打死呢，还是你闺女腿打断你要嫁给他呢，还是你回家跟他过？我不打他啊，我就是不认这个女儿了。我妈走火入魔了，我觉得。所以不是，我觉得你们两家好怪，这个也走火入魔了，第一次见。我妈被他洗脑了。行，你们互为洗脑洗的都不错啊。恭喜你们两家养了一个胳膊肘向外拐的孩子啊。对。两位请下去吧，谢谢两位啊，谢谢你们能来啊，来，慢点啊，这是要交换的意思是吧？听听老师们怎么说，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你刚才说女朋友每天要喝八杯水，对，我想问一下小何老师啊，如果一天当中她少喝一杯，会有什么后果呢？后果？啊，后果就掐她去。他是给我扇在闹钟上，对，我给他扇的闹钟，我给他扇好多个。查了以后，那个几点定时喝水对哪里好？姑娘对哪里好？不要说是你，是我的话我也忍受不了。一个22岁的年轻孩子，他的养生保健比我们52、62的老人都厉害。适当的应该有一点，但关键他女朋友说的不错。他是有点走火入魔了。老师，不是，我可能关系到妈妈身体不太好，父亲身体不太好，然后可能小时候对于这块比较注重，然后以致有点极端了。对，你也知道自己极端了。我想任何人在你家庭当中这么的一种生活都是无法忍受的。一开始我是觉得他是为了我好，关心我妈我也觉得挺正常的，然后后面我真的到后面就真的有点受不了了。我理解，我妈因为养生保健它也要有个度，如果按照你这样的一种养生保健方式，我们每个人没法活了。如果一个大男人在家里什么都不干，天天的在去讲一些养生的知识，怎么保养自己啊，怎么样对身体好，我觉得真的挺烦的。其实养生是一个非常私人的一个习惯，就是它不是说你可以强压给他的。而且我不知道你现在这个养生知识到一个什么程度，你有没有经过专业的学习啊？因为有些养生知识不是可以随便讲的，现在随便翻翻手机朋友圈网上很多养生的帖子，但是都是谣言，这个如果跟别人讲错了真的会出问题的。所以你女朋友说那点说的对，万一要是跟人家大爷大妈讲不对，出现点什么问题，这个责任你是担不了的。这个男孩做法是有一定的过分，但是你有没有什么问题？有没有想过自己？你跟他的沟通方式对吗？不仅我一个人这样说，我同事都这样说他。说他是养生哥。说他是养生哥，你看。有一定程度上的嘲讽吧？有吗？
有，特别有，让你很没有面子，对吗？特别的没有面子。当他们说养生哥的时候，你的反馈是什么？我也觉得我朋友他们说的是对的。 你有没有为他说话？有没有？没有，因为他正常一点的话，我觉得我朋友就不会这么说了。如果说他不正常，其实是有原因的。这个原因刚才他说出来了，其实他父母身体不好，这才是为什么让我们想通了，为什么才22岁会有如此过分的在意对方的健康，其实是过分在意自己爱的人的健康。为什么？是有原因的。你没有理解，在外人说你的男朋友的时候，你并没有要站出来为自己的男朋友说话的这个意识，反而也觉得没面子。其实你爱他并不如他爱你那么深。所以男孩是这样，可以理解为什么这样。但是健康呢，就是两个层面的健康，一个是身体层面的健康，一个是心理程度的健康。让自己的心理程度更加健康起来，同时也把对方自己的爱人能够让他心理健康起来，能够多体会他为什么不能接受你所谓的那种健康的生活。如果所有的行为都是这么健康的话，貌似会缺失很多的乐趣，而这些乐趣带给人身体和心理的健康更大于所谓的那些行为上的健康。我问你，养生是为了什么？健康。健康是为了什么？长久。长久是为了什么？快乐。长久是为了快乐。快乐是为了什么？为了他。哎，你别说，他说到重点。毕淑敏有一次在演讲的过程当中，下面有一个记者提问说，人生有什么意义？毕淑敏这个思考了半天之后是这样说的，他说人生本来就没有意义，是我们身边的人和情使得人生变了意义。所以我认为一个人要养生，要活得长，论其根本原因，是不忍心看见自己的爱人孤独地活在这个世界上，无依无靠，就是爱他就比他死得晚。我认为这可能是养生的唯一目的吧，要不然我活那么长干什么？现在不是有那个照相机一天到晚照自己，看看自己多少岁吗？然后昨天别人也拿我照了一下，我今年38，我一照我45，然后我再用平时节目当中板着脸的样子再照了一下52，然后我摘掉眼镜，拿眼镜瞪大了以后，哎，36。其实说句实在话，养生要先养心。食色男女，人生当中最大的两大爱好，一个是吃，一个是情。你要是真的喜欢他，你要让他养生养好，不是说他这个不吃那个不吃，而是要他既快乐的吃又能吃的健康，这才有点意思。你那叫什么养生，一点技术含量都没有啊！这个不行不吃，那个不行不吃，一个星期我就吃黄瓜，那就健康了？那未必健康。既然要让他快乐的吃，快乐的健康，那你就更应该多想点法子，如何让他在适当的吃、适当的快乐的过程当中保持健康。如果一个人活那么长，活个100来岁、200来岁，一点意义都没有，周边的人都死光了，就你一个人活那么长久，那有意义吗？一点意义都没有。所以说，其实活得适当的快乐，跟自己的家人共同健康的成长，彼此相互有依靠，我认为这才有意义。等他要是一天到晚不快乐，他走了，你活很长的时间，你认为有意义吗？所以说，爱他就让他快乐，爱他就更可能的在有限的时间彼此共同快乐健康的成长，每一分每一秒都是活在当下，对不对？谢谢。还是老祖宗那句话对吧，过者为灾，所有的事情只要过了就完了。下面把时间留给你们自己吧，一起进入柔顺拉芳黄金60秒。小简，我真的很喜欢你，我很爱你，不过可能有些东西就像几位老师说的，真的可能没有考虑到您的感受。两个人在一起吧，我觉得不仅我自己长寿，你快乐才是最重要的，不仅能让你妈妈快乐，更重要的还有你。有些东西我真的不会改，我一定改。能再给我一次机会吗？我觉得我现在有点乱，我不知道
我会改的。乱了就好了，乱了总比不爱好，是吧？来，两位请回，请回，请回。姑娘，好好考虑考虑啊，人家说要改啊。来，请关门。一对情侣因为男生过度注重养生，给女生带来了被禁锢的感觉，所以情感出现了危机。女生刚才说乱，我觉得乱就说明还有爱。看看他们自己的选择是什么。五、四、三、二、一，请开门。快点跑过去，快点，然后把他抱过来，我看你健身成果怎么样。你看你看，哎，我问问这女生啊，抱你的时候你开心吗？不开心。说实话不开心。别，你这人老口是心非，你真不如你妈那个开心吧。这说明一个什么问题啊？对待不同的人要不同的方法，对待恋人用对待恋人的方法，别胡来了啊！有请我们的小花童，来，有请。选择幸福，选择亚赛何来盼盼，盼盼到家，安居乐业。谢谢你们俩啊！感谢丝布集团中国面膜领导品牌丝布天使之魅为你们提供的精美的面膜。他们有一句广告语叫做“给你想要的美”。接下来我们一起来见证属于他们自己的浪漫时刻。成功复合的嘉宾朋友将会获得由休闲旅游领导者途牛旅游网提供的500到3000元不等的旅游代金券，你们自己喊开始和停。来，请开始，开始，停，停。好，恭喜两位获得了4等奖1500元的旅游基金，祝你们幸福，请回，请回，请回。